我去买猫了。迪士尼。Hello，大家早啊！好久好久没有录 vlog 了。今天的话，我跟捞哥要去海昌公园玩。吃个三明治了。我们到海昌公园了，我没有想到11月了，居然今天有30度，这是在上海。去吃什么人鱼餐厅哦，是行哥哦。我以为挺舒服的，我要看个表演。哇，外面30多度，里面连空调都没有，越来越闷，越来越闷。我直接就感觉我中暑，那个汗直流。本来还想着在那旁边好好拍张漂亮的照片呢，哇嘎狂流汗，妆都先花了。今天的第三件悲伤的。到了下一场3点的表演，2点过来排队。本场表演已经满场了。现在到的是前滩，干啥呢？逛逛吃。就是看到了大众点评有一家翘脚牛肉，感觉很好吃的样子，所以我想来尝一尝。我点的是个鸳鸯太古里逛一逛，点了 Jenny 同款的山峰蛋糕，然后点了一杯粉色的 Mojito。 哎，小红，开口啊，我做面包的味道。 Hello 大家，我们刚刚旅行回来，然后呢，老哥突然拿出一个箱子，迪士尼，你不会买了林娜菲尔最新系列的睡衣吧？啊？不是啊。但是我不去迪士尼，我怎么背的呢，宝宝？我平时我背着这个包是出门，我去大悦城，让我背着他去大悦城跟他吃饭。这个是啥呀？宝宝，你这个太小了，这是童装吧？这是什么直男审美呀？变成狐狸精了。我不想跟你说话了。还有是啥呢？啊，这是在逗我吧？这个衣服啊，这个毛衣是什么鬼啊？我喜欢林娜贝尔，但我喜欢可爱粉粉的林娜贝尔，不是红红格子的林娜贝尔。朋友们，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我刚刚把捞哥送我的礼物换上了一件真的非常圣诞的毛衣，虽然上面有我超爱的林娜贝尔，但是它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接地气哈。它这件毛衣感觉让我回到了00年，这个帽子就更加的离谱了，这个帽子真的非常非常小，
他连我的头就是整个娱乐都包不住，是不是看上去不是特别睿智啊？我真的好喜庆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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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收到了一个超大的快递。有个人呢，他说让我开箱，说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但是让我开箱。然后我偷偷的透过这个缝里呢，看到了米奇，所以应该是这是你的宝宝。千万千万不要再给我那么丑的毛衣和老鼠耳朵了，我看到粉色的，不是红色的，不是绿色的。我觉得这里已经够好看了，给大家看，这是狐狸，睡衣，哦，这个鞋真的超级好看，而且超级难买，粉粉的，哦，好舒服啊，哦，这是那个窗帘贝儿，就可以绑在那个窗帘上面的，它也可以绑在手臂上，哦，太好看了。而且它是那种像躺在你手臂上的那种感觉。贝尔的棉手套，哦，这样的话可以东北穿的，哦，这个好可爱，哦，继续，还有睡衣系列的拖鞋，这个拖鞋我感觉有一点点像那种宫廷风的感觉。然后两个狐狸头头很重在前，但我觉得它真的很好软，就很舒服。这个毛，那个拖鞋的尾巴，就是有它的狐狸尾巴，这个我真的很喜欢呢。主要是它这个睡衣系列的贝尔，它是那种躺着的，然后它是闭眼睛睡觉的一个造型，然后穿着睡衣，我觉得超级粉、超级嫩、超级好看。那个脚好可爱的，它脚上的。是穿着那种小拖鞋的，谢谢。我们今天吃火锅，因为很想念海底捞的菌汤锅，所以买了那种汤料包。我们零食又加了一个辣子，用那个螺蛳粉的底料。朋友们，我们两个临时准备出门去看柯南送出的电影，然后现在是零下两度，零度零下一度，等一下一度跟零下两度有什么区别啊？要把这东西说的更严重一点。主要是上海的冬天真的超级超级冷，然后我把那个羽绒服都穿上了。毛病，你在这旁边转什么？我们两个本来都到家门口了，然后突然想说，要不要去吃个烧鸟，吃个夜宵，来个和牛茶茶啊。我真的是双 Q 吃到一半，他赶紧说赶让我们赶紧吃，赶紧买单。他说我们要去吃牛肉面了。我这大哥怎么胃口这么好呢？我这会狼吞虎咽的。果然还是牛肉面比较适合我们。Hello， 大家。我的午休时间到了，然后现在的话我打算跟老哥去大悦城汇合，一起吃个午饭。你上班很老成的吗？对啊，我就补一点领导鞋就得穿得土越土越。好香。你怎么知道我想说什么？你想让我的台词？主要是因为自从上班之后，我们俩的共同交际时间就变得少了很多。我天哪，怎么会这么憔悴啊？考研圈下班后的我就是这样子的。
被生活榨干，小小的打个底，因为等会儿要跟朋友去吃饭，所以真的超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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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累，因为我现在脸上的状态也特别不好。用一下这个吧 ，Make Up Forever。我刚刚稍稍打了个底，然后涂了个口红，这样看起来是不是气色好了很多？我们到餐厅了。我一到家的第一件事情，拿出泡脚桶，准备泡脚。哦，真的好辛苦啊！十点还在加班。努力的男人最有魅力了。你看我的睡衣，买了一件折射服，还有个像小老虎一样的鼻子。今天都没有化妆，一整天。暖脚宝，里面是热水袋，还蛮可爱的呢。现在在追我们的宁安如梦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刚刚去干了一件很大很大的事儿，我去买猫了。今天呢，捞哥出去应酬了，然后就我一个人在家里嘛。因为我们每年圣诞礼物都会安排要拆礼物的环节，然后我想了一圈，我说捞哥最想要什么，他最需要什么。就在刷小红书的时候，突然刷到一只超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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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爱的猫猫，然后我想到捞哥以前那段时间一直跟我说要养猫猫，然后大家也知道，就是我们之前养过猫猫，养过狗狗嘛。家猫猫跟狗狗从给了父母养之后呢，他们就再也不还给我们了，就导致我们两个孤寡老人在家里。正好我就刷到这只非常非常有眼缘、超级超级可爱的猫猫。然后下了班之后，我立马联系这个猫舍，立马现场去看猫，然后买猫，准备圣诞节那天把它装在小箱子里面送给老哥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它可不可爱？这是我现场拍的那个照片，是个小英短哦，主要是它脸盘子真的好大，好可爱。我觉得老哥应该很喜欢它。嘘，这段时间我要规划一下，到底怎么样把那些猫猫用的物品给它准备好，但是又不被它发现。我现在真的激动了一个晚上了，因为它最近压力也比较大。然后像小宠物这种呢，它也是可以给我们一种解压，然后治愈我们的那种感觉。Hello 啊，大家，我刚刚收拾完，因为今天是周末嘛，然后天气又特别好，打算去一家特别有圣诞氛围感的餐厅，在新天地的一家叫 Green Safe， 但是听说排队要挺久的，所以我们打算先去拿个号。给大家看看我今天的穿搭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件外套是我在抖音直播的时候抢的，才300多块钱，我觉得好划算啊。然后还很保暖，然后下面的话为了跟这个西装外套搭，我穿了一个裤腿袜，然后配了一个我最近很喜欢的乐福鞋，装乐福鞋真的超舒服超好走。它是不是长得有点像 Miu Miu， 但它并不是 Miu Miu， 它只是有点类似，但是它真的很好穿，根本就没有任何的磨合期。我好久没有来新天地了。还行，排12桌，多亏你抢在了放号的第一位。这样看你比外面
冻二十分钟。对，你跟那人混个眼熟，他知道你在那边待着，他就会先给把账号给你。哦，这样啊。肯定得站在面前站着，我这么高，肯定很明显。哦。我们分到了一个姜饼屋旁边的位置，但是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拍照打卡地，所以我旁边一直都是全是人。你好奇，不如换个座吧。终于可以吃饭了，我们点了一个套餐。老哥特别想吃的龙虾。Trust the two.